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语是政治是文化的水尾。这句话意思是讲，每一个国家也是地区的政治，拢是当地的文化甲人文的产物。所以讲，有啥物款的人、啥物款的文化，就会造成啥物款的政治环境。有的人会讲因的国家的政治环境歹，是因为运气无好、命无好，甚至是执政党无好。在我看来是无影啦。这种讲法就是对家己的选择甲社会氛围无责任尔。讲到底，若是想要有一个好的政治环境，就要好好讲究社会甲文化的发展。若无，就会鬼做害了了哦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